真欢喜会当邀请咱的，叫伊张导演怪怪，虽然是细张，毋过放是拢无叫伊张导演吼。伊的名吼，头先我毋知伊的全名啦，就是拢讲 Kent 安尼啊吼，就是迄个啥日本粉是毋是有一排叫 Kent 嘿啊 ，Kent 导演啦吼几若年前但是几年前我嘛爱去算哦，几年前咱就是第一摆你有处理一期叫做八城迄个啥八城。咱的迄个杂志的迄个简介遐大纲有写着，就是八城百尾跳。2018较久啊，就是八城百尾跳，迄是漫画改编的一出，即嘛嘛还未正式迄个播啦就是迄当阵是咧做整道片的时阵就是有甲伊小可斗相共演员的台语啦所以就是迄当阵开始。聚焦着讲，咱台湾专门咧做动画漫画的即款影片，专业的人士就对啦，落尾即几档呢，嘛是无共 case 有加减接触啦，亲像讲落尾有迄个翕青人，保险的翕，天顶的青，翕青人，迄嘛是漫画，嘛是就是，但是迄是较自然科学、较科普方面的，迄翻译甲迄个配音去斗听配音员配音，的工课嘛有，甲劝导导演斗相共啦落尾上近的就是罗马95号啦伊是制片伊是制片，制片就是爱负责找钱对无？嘛爱负责找钱，负责找钱总包放回总包，今日要请劝导导演就是来分享伊是安怎会踏入即道啦，因为咱台湾咧做漫画，以早大部分拢代工较济嘛，即部分才请劝导导演来分享，互咱知影安尼好，咱呼声来欢迎今日的主演劝导演，感谢。感谢老师。其实我足紧张的，我毋捌用台语安尼专程来演讲过。所以今日应该是因为今日足侪先辈伫遮，所以应该是甲大家开讲，就是咱来看咱即几档台湾的流行的文化，有慢慢开始用台语足侪有伊进化是。倒一款，咱慢慢看。老师刚刚有甲我介绍啊，因为安尼我就免阁讲较济啊。基本上我打即度应该差不多到今年是28档，我做有家己的公司，有拍广告，嘛有做漫画，即摆有做电影，因为2019年迄时阵。姚文琪先生伊要成立一间电影公司，所以我进前实在是差不多10几档，伊就找我讲帮伊斗相共来处理看台湾的电影的代志，所以后来我就大部分看台湾电影公司的一寡即马要拍的片，拢是我来斗相共处理安尼，所以这是我简单的介绍。今日其实是要甲大家来讨论讲台语，伫咧流行文化内底，要安怎看开，互搁较侪人使用台语，来做最重要的即个咱拍片也是做漫画，也是做各方面写歌，拢会使用台语，较有可能。我是感觉即几档其实是愈来愈有进步啦。为什么会讨论这个？其实，咱拢有讲，拢最近拢嘛是有咧讨论讲台语，敢若渐渐可能会消失，联合国有咧讲有分15顶，大家应该知影台语即摆是倒一顶哦，应该恁拢比我较清楚，对，台语即摆。75岁以上时大人，其实，我这是维基百科下的，
但是应该是真诶啦，吼，因为75岁以上，70%伊差不多拢会晓讲台语，嘿，但是25岁以下诶，剩22.3%，这其实在全世界是感觉足奇怪诶代志，因为明明有遮侪人会晓讲台语，但是咱台语哪会慢慢即摆变第3级诶，就是以后诶消息。这就变讲是，其实我即摆是50几岁啦，就是50几岁以上诶，其实大部分可能佫会晓讲，嘿，嘛会晓听，但是少年诶愈来愈袂晓讲，少年要会晓讲，就是爱学嘛，要哪学？其实学台语，大家应该嘛知，其实一种就是伫咧厝咧学，即摆像我3个查某囝，阮查某囝拢是伫咧学校学。其实我嘛是教了足歹啦，我伫咧厝嘛，较咧讲台语，因为阮查某囝，嘿，对，因为用华语比较多，因为查某囝看到我伊就讲华语，自动切换，我要甲伊讲台语，就讲我听无啥有，嘿，所以我3个查某囝有足会晓讲诶，嘿，我第2个足会晓讲，较会晓讲啊，毋是讲足会晓讲，但是细汉迄个可能就较无法度，嘿。大汉诶，讲韩语可能讲比台语较好。对，韩语，因为即摆韩风啊，韩流，所以伊拢爱韩国诶明星，对，所以韩语讲甲比台语搁较好。我嘛读甲听，这要安怎处理咧？所以我后来是感觉讲，流行诶文化可能是囡仔学台语较好诶一种方法，因为你要甲伊讲，伊嘛无要甲你讲，伊去学校嘛无人甲伊讲，所以，但是伊看电视也是看听歌，这伊要听，嘿，这伊会喜欢。所以我今日要甲大家讨论诶，就是要看台语，甲搁较侪少年囡仔爱听爱讲。有可能啦，我是讲有可能啦，无一定是安尼啦。有可能是会使用搁较侪电影、戏剧，还是音乐，互咱的台湾的文化有搁较侪用台语来使用，安尼咱的囡仔可能就有机会来接触搁较侪台语。这几冬其实咱文化部是足拍拼咧做遮个啦，但是其实。小英政府这8冬做足侪代志，咱的戏剧嘛愈来愈好，嘿，嘛拍了愈来愈好。但是拄开始，其实咱的戏剧嘛是足侪问题，咱会使相出来讨论的。我会记2019年有一出戏剧是足深，大家可能有看过，我毋知你有看过这出？当初这出戏，做了以后。咱有足侪老师嘛，有咧讨论一件代志，就是用台语的角色，足奇怪一件代志，就是无就骂人，无就是歹人，无就是歹命人，安尼，即出戏剧内底就是安尼，就是内底歹命的拢用台语，歹人嘛是用台语，骂人的。一定用台语，华语拢袂骂人。我嘛毋知，拄开始其实台湾足侪戏剧拢是安尼，迄角色，就变变，就变安尼啊！我嘛毋知是为虾米。大家有看过这出无？拢有看过哦。咱，我拢有准备影片啊。咱差不多1分钟。其实拍甲足好，这是。广广集团都用电视拍的，迄时阵嘛有足侪奖，到底算什么？你的目的是要让他躲过死刑，但我不是，我没有。没有一个爸爸妈妈画一个案子是养一个杀人犯，全世界都说了他是变态。像迄台人的引导就是足歹命，伊嘛是用讲台语，做着输的啊，是着遮受害者都拢讲华语，对，就讲华语讲国语。
迄个时阵，足侪戏剧其实拢有即个问题。我嘛毋知为虾米，编剧写就是安尼。所以迄当时咱就开始讨论即件代志，为虾米安尼？个另外一个较特殊的，就是自2018开始，就国际上就有较大的，像 Netflix、Disney Plus、HBO， 大家拍戏剧拢想要到国际，互搁较侪人看。但是大部分呢，因为因就会选讲，你主要使用的是华语，也是啥物语言？其实大部分拢是用华语。迄时阵有一出嘛是足有名的，这算是 Netflix 投资台湾的戏剧第一出，就是 Netflix Original。但是伊内底敢有骂人的是用台语，其他全部拢是用华语。歹人嘛华语，好人嘛华语，做流氓的嘛华语，全部拢是华语。所以这嘛是，迄时阵嘛，感觉看即出戏，感觉怪怪，就是奇怪，哪会拢无人讲台语，哪会全部拢讲华语？即马拍戏吼，拢想要上 Netflix， 因为伊全世界，差不多60几个国家拢看到，所以你也伫咧 Netflix 伊也甲你买全球的，其实你就回本，你的投资就转来而且你的戏剧就会使伫咧全世界拢看到。较早我一个国家一个国家卖你卖甲来就会花去因为你要走全世界去卖，所以足忝的。所以即摆拢是你也国际要买，安尼较紧，安尼较紧。但是国际就会拄着咱较我咧开讲讲的即个问题，就是伊可能就是会问你讲你要全部拢用华语，因为伊到东南亚也是到外国，听华语的可能较侪，较早啦，差不多3、4当前都会安尼。这出戏就是内底角头也是，其实差不多全部拢讲华语的，所以嘛无啥物好人歹人你拢全拢讲华语所以嘛无要紧。所以这阵嘛较少人咧讨论讲台语使用会奇怪，其实无，因为全部拢讲华语就无代志。但是这后来有几出戏嘛变，伊就拢用华语来处理，嘛足奇怪，伊就连迄庙内底庙公嘛讲华语，就是伊咧处理代志做啥拢共款讲华语，你有讲奇怪，这甲你的生活就无共，所以台语其实台语讲台语是会使有歹人，嘛是会使有好人。你只要你的角色是足自然的，我是感觉拢会使。所以最近嘛一出戏足深的，即出我感觉伊的台语甲华语的使用就是足自然的，因为伊该讲台语就讲台语，该讲华语就讲华语。即出戏嘛足好看。后来是因为 Me Too 事件的变甲讨论更较侪。内底是不管是男主角、女主角，还是好人也歹人，伊也该用台语、该用华语，伊就照常讲就对我是感觉台湾以后的戏剧其实慢慢会使行到安尼，因为这就变讲是自然发音啦，因为这个国际上其实伊较好脱开，台语少年人嘛爱听，嘛听有，这个有看过？没有。所以大家拢无咧看，无咧追剧了，对吗？其实因为这是今年播出的其实到今年台语的使用伫咧戏剧面顶已经愈来愈侪嘛使用愈来愈好愈来愈好这即马 Netflix
嘛看会到，嘿，啊，第二集敢若年底嘛要开始要拍，嘿。啊，内底选总统，即摆要去选副总统，对，好，好，人选之人。所以台湾这几档啊，戏剧慢慢台语的使用有愈来愈侪，愈来愈好。啊，而且其实爱看台语剧的人，慢慢啊有搁较侪啊，有搁较侪。啊，像一种就是八点档，八点档其实你莫看八点档，即摆少年的伫咧网络面顶啊，其实足侪人咧讨论一寡八点档的戏剧，因为伊拢拍甲有较含啊，但是伊迄讨论起来，就敢若足深色的，足侪会使讨论的。啊，有人就讲，其实韩剧啊。韩剧有拍迄个复仇的，就是迄个霸凌啊、复仇啊迄种的。其实台语的剧本拢安尼写啊。其实韩剧开较侪钱啊，所以看起来敢若较好看。其实咱台语的袂输呢，咱的八点档真正袂输。吼，伊的戏剧的编剧其实拢差不多，嘿，共款是去互欺负、去互霸凌啊、复仇，啊，像这个八点档有一个好处就是，其实内底演员需要足侪，所以足侪袂晓讲台语的演员，拢会去演八点档。啊，但是因讲的台语嘛是淡薄仔有怪怪，因为八点档拢爱一直赶。但除了八点档以外，其实文化部这几档有支持足侪足好的台湾的戏剧，其实。有足侪出的啦，不只是《熟女养成记》吼，这个有看过？吼有吼，对，因为伊已经做到第2集啦。啊，像伊的台语使用，都足侪，应该超过90%，无到80%。啊，但是伊台语的使用其实是讲甲足好的，讲甲足好的。啊！我甲我讲，我3个查某囝台语无介好，但是因足爱看。啊，伊看以后，伊就会加减学，伊台语就变甲大大进步，应该是安尼讲。你哪边来相亲，他就要接受真实的我。就老主意哦，我喜欢。当然是真啊，你的心，你随时拢会一直揪做伙哦。阿杰快拿钱呢！请你好说话温柔一点。不要，他真出来就这样。那是那个跨白站白色，那个一定爱的瓜所表现。而且这出后来嘛是 Netflix 嘛有上，所以我一寡东南亚的朋友，因讲嘛拢看过，我感觉拢袂歹看，好，这出应该拢有看过吼，大部分有看过。好，啊后一出可能看过的人较少，但是其实我是足介意。啊，伊嘛是90%以上拢用台语，吼。我毋知大家有看过这出，啊，这出就是偶像剧概念，就是少年囡仔偶像剧概念，而且伊真正是90%以上拢用台语。令你感觉，奇怪，这用台语敢若怪怪，伊嘛是用台语，但是我个人认为，伊拍甲足好，
而且伊台语的使用嘛拢足好，啊，其实足好看，嘿。啊，伊内底的台语歌嘛拢选到足好，嘿，我足介意即出，敢有看过？有看过即出？应该较少啊，嘛是有真好，收视率无啥好，但是有机会回去会使看，因为 Netflix 即摆应该搁找有，嘿。你这两个人了后，才是知人的开始。我毋是无爱你，我是想要过一个人的生活礼拜。不答应，是谈恋爱啦，分手1点多哦，今后我。像我算是啊，像阮兜3个查某囝，大迄个其实伊台语较无好，但是因为即出吼，即出的彭佳颖的正经的查甫朋友，伊较早拢是演华语的，伊较早嘛是偶像，啊，所以阮迄大个查某囡仔、查某囝是因为伊，所以伊才要看即出，啊，伊看了会感觉讲，台语的戏剧嘛袂歹看。哦，那是一个人，哦，这毋捌看过，会使点出来看卖。其实内底台语讲了袂歹啦，有一寡演员讲了袂歹，吼、好，啊，这是戏剧，其实佫有足侪啦，最近佫有啥物？我的婆婆其实嘛拢台语足侪，后来嘛做电影，啊，最刚的人嘛是台语足侪，对，所以台语的戏剧其实即摆愈来愈侪，啊。台语的电影呢，其实台语的电影即几档嘛愈来愈侪。台语电影其实较早台湾台语电影是非常的好，啊，伫咧北投佫有足侪电影制片，所以咱进前其实国民政府来进前来以后，有一段时间台语电影是非常的好，啊嘛有一出电影其实咧讲即个时期的代志。啊，即几档慢慢台语电影嘛，找到一个较好的方法，其实票房嘛袂歹，吼。啊，咱来看即出当初票房无好，但是我是感觉即出其实袂歹看，啊伊嘛将台语电影迄当时的代志，其实拢拍出来，吼。我是讲，恁若有兴趣嘛是会使，敢若。Netflix 可能嘛有，会使找看卖。伊拍甲足笑开啦，啊内底其实嘛一半台语一半华语，啊但是伊主要就是讲较早的台湾的台语电影是发生啥物代志，所以我个人是感觉是袂歹看，即出是袂歹看。一路去。你因为棉花第7号会来救你，你死吧，阿米水。对伊讲甲足好笑的，但是台语就是你爱敢讲，你第一就是你爱敢讲。啊，但是台湾电影吼，即几档台语的使用其实愈来愈侪，而且票房有找到一个方法是，大家足爱看，有一出大家毋知有看过无？就是甲头。当然，伊是歹人嘛，是骂人啊，内底嘛足侪歹命人。啊，但是伊的票房，其实台湾电影的票房，台北的票房，中南部差不多2倍至3倍，但是这中南部5倍，所以这种电影拢趁钱，拢上亿，拢袂甲上亿，所以拢趁钱。啊，内底台语的使用就真正足侪，真正足侪。你这拢我无走去啊！我挂两位讲，你会好人，3分钟就有。
你变叫做啊，敢是？啊，这阵已经拍3集了，嘿，啊，而且佫拍戏剧，所以就角头宇宙，对。兄弟齐心，气断绝，王心攻下我。我是来对你交代的，叫什么交代起来了？走！我带你走。看你的心，是要接受我的喊们，把心里压心就会多。大妈交代你啊，你在了，呀！关心对你来说，对你是快快来，希望对我其他另外家里平安顺利。但是大家放心哦，因为台语电影毋是拢即种的，其实毋是啊。无，台语电影其实毋是拢即种角头的，应该是2档前吧，有一出台语电影非常好看，而且卖到2亿，大家知影是倒一出，啊，就好看，敢有印象？内底嘛是差不多80%以上拢讲台语，一出，哦，高味。啊，内底歌佮内底演员的表现，其实台语的使用嘛足侪，啊，票房非常的好，票房非常的好，所以咱台语的电影，即马愈来愈侪啊，啊，各种其实我是感觉各种的发展，这边吼，我看真台语是好，演员拢50以上。对，啊，嘛有少年的啦，嘛有囡仔，嘿啦。这些爸爸推从台北带过来的，我是陈大哥当年修佛的道友堂，家婆上面美丽，我是陈碧聪的太太。陈碧聪的太太，迄当着2个金马奖，伊家己都摕两只。嘿，女主角跟女配角拢伊摕的，嘿。你若别咁快，人一世人喺外口游了。你讲我都爱听话话，这一生这一生，回床去真正喺顶。那你为什么要带我上去美国？我哋一世人做唔做过，唔要惊过你家公司人倒下。倒下。啊，如果你俾朋友，我会请你来。你看乖乖，家伙的。我爸跟我姐到底做错什么事呢？我们都知道我不是他，我没有办法为他做的那些错事跟你道歉。你这么爱责备，这些放去。小时候学校颁奖，发给你们来，我就想，只要我一直颁奖，爸就会记得。啊，内底真正是主要的演员，其实大家拢讲得足好啦。对。啊，较袂晓讲的，伊都互伊较袂晓讲无要紧，对。所以这出。啊，其实嘛，讲到一个重点，就是咱较好的、较老的演员，其实台语拢袂歹。
但是少年的演员，其实阮就拄着即个问题，就是较少年的演员，其实台语拢较袂晓讲，嘿，所以阮当初咧拍即出的时阵，阮咧选演员，就是拄着即个问题。其实老师嘛，甲阮斗相共足济，因为台语讲的拢读甲足疼，毋知要安怎。即出内底就是各种的。佫有中国大陆遐个话爱讲，佫有日本话爱讲，所以演员嘛拢足痛苦，因为伊爱学足济，咱嘛来看，这有看过无？有啦吼，好，感恩，感谢大家。这出就是看台湾第一出电影，第一出电影。亲爱的客户，跟您获得这笔交易时阵，你应该一定会非常的。不过，我已经等你提给了。因为这出是咧做1950年的代志，所以因当初演员是讲，其实台语甲日语毋是上困难的，上困难的是迄当时你要讲华语要有一寡台语迄腔啊，迄腔口就较歹学，所以当初阮做演员遮的训练，其实开足侪时间啦，即马台湾要做咱讲较早的故事，其实拢会拄着即个问题，因为少年演员的伊即马台语可能真正拢无熟伊要学遮的，其实爱开足侪时间的，每一出电影阁有别个爱学，对，所以要处理的代志就变啊足侪。好，就是5毛9 15号。其实台语即马，除了咱较我看戏剧甲电影，我毋知大家有去看过舞台剧。其实即马台语的舞台剧足好看，嘛足济，票房嘛拢卖甲足好。有诶，你想要买票，阁买无，真正买无。所以这嘛是，我是感觉这嘛足奇怪，哪会安尼？第一伫内底，其实歌舞拢足精彩，内底台语的使用嘛拢足自然的，要叫要啥拢叫甲足大声，但是大家嘛看甲足欢喜的，我毋知想啥物，为大家介绍第一出是，这个有看过，这足精彩，
再回八卦岛，10月开始要第3摆公演。过去的2年半，咱伫疫情的威胁之下，同齐了解过领。即马希望咱会当伫剧场内底同齐透气唱歌。购票请上 OpenTix 购票系统，或洽绿光剧团。逐摆公演其实拢袂了了，吼因为真正是足好看，内底歌甲台语的使用，其实拢足好的，另外一出，其实我嘛感觉，即出我是带阮查某囝去看，伊看了足欢喜的。阮查某囝就算讲台语可能较无好，但是看即出的时阵，过程其实足欢喜的，非常的感觉足深刻的。即出是包括咱有看到一出电影，迄出电影改编的，所以对，伊其实阿嬷朋友，今年伊原本的电影的名嘛是这啦，后来毋知为虾米被改做阿嬷，但是即出伊共款卖甲足好，卖甲非常的好。这个有看过，这好看，好看。后一出嘛是这几档，其实票拢买无的，老师知影我要讲倒一出，这出老师敢有看过？你毋捌看过哦？这出真正足好看的，而且要买票阁买无，今年今年阁有咧做，其实伊是2档前。首演是2档前嘛，因为伊是做婚林的好买一个故事，伊一开场都交7亿迄种的，所以迄时阵就足侪讨论足笑，但是伊足好看，真正足，毋是交足好听的啦，是足好看的，所以票拢买无，全部拢买无，我是走去台中看，我去买到台中住台北，等于台中看，看了搁倒来。伊是咧搬讲看梦的，拢失团嘛，所以有3姊妹转去，我是看甲笑，搁哭，搁笑，非常的好看，有一件代志，我嘛感觉足奇怪，咱舞台剧的演员，台语拢足好的，台语大家拢足好的，拢会讲会唱，拢足好的。但是来搬戏的、搬电影的、搬戏剧的，可能就无法度。我毋知到底发生什么代志，为什么安尼我嘛毋知。这出嘛是台语的舞台剧。搬了足好，剧本写得足好看，有机会嘛会使去看。所以讲到遮，就是台湾的戏剧、电影甲舞台剧，其实即马台语的使用拢愈来愈侪所以即马少年的会使看到这好的戏，
的机会其实是愈来愈侪，啊，对台语的发展其实是足好的。啊，但是咱的囡仔，其实咱的囡仔学台语的机会其实是较少，嘿，因为较我咱讲的遐，大部分拢毋是互囡仔看。我讲的囡仔就是可能是8岁以下、7岁以下迄种。啊，其实这才是咱囡仔其实学台语最重要的时间。但是咱即马其实真少出互囡仔看的物件，非常的少，非常的少。啊，有一个这大家应该嘛知啦吼。这是我感觉是因为这我嘛要互阮兜的囡仔听，啊伊嘛足爱听，伊嘛足爱听。这是非常的好的一个台语的，伊算有声书啦，有声书，伊是处理甲足好的。啊，内底嘛，因为原本小王子就是囡仔，因为因足细汉时阵伊就看过啊，所以伊搁听台语的故事，伊就感觉讲袂讲就听袂入去，伊会爱听啊，所以这部分是我是感觉对台语互囡仔来听看台语的红仔册搁听台语是非常的好的一本吼。啊，但是阮实际上阮咧要用台语来放入去这个网架内底，其实是足困难的，其实足困难的，因为像阮伫咧中视，阮中央电视，阮有做一出是妖国小学，啊，这其实是较早是有一出叫水果冰淇淋，水果奶奶，我毋知你有听过无？因为伊是做20几档的儿童节目啦，互囡仔看。即摆有，即摆有应该24档啊，对，奶奶拢真正变老啊，伊从少年到即摆真正有老啊。啊，所以因为这是足侪台湾囡仔的记忆，就是细汉拢有看，所以我们感觉讲啊，改做即个红仔可能会使继续传落。啊，阮原本是有想讲啊，这敢有可能用台语，但是一开始要伫咧中视来全部用台语来做一出，其实是无遮尔简单啊。因为这要第一就是要开足侪钱，啊，第二因为伊是咧主频，毋是台语台，所以阮即摆嘛是共款是用华语为主啊。啊，我就会唱一寡台语入去，但足少。一组汉尔，啊，这是正经伊个小的广告，我唱一段就是唱迄个唔通啊，还是唱一段迄囡仔较好学的迄种物件。啊，伊若咧出绝招的时阵，伊就会画一句，啊，互囡仔学起来较简单。我即摆就是用安尼处理。啊，所以其实这嘛足趣味，因为我会记进前有咧讨论讲啊，台语有一寡你也写母汤，啊，应该你是爱写唔通。啊，到底安尼写是好啊歹？应该安尼写吗？其实这当初嘛足侪讨论，足侪讨论。啊，实际上咱主要我甲阮囡仔嘛是讲，你也要学正确的，你应该了解啦。啊，但是你也要好念，你照呢念，你上无你就爱念就好啊。对，所以这就是。这内底就足复杂的，这会使讨论的物件足侪。只是讲，阮用台语来做红仔册、做网架，其实这是足困难的，因为第一就是市场其实无遐看，啊，第二就是阮做好会使甲阮买的，要开钱甲阮买的，其实嘛拢足少的，所以这是读甲足疼的。啊，阮其实很清明，就是老师帮阮斗相共，啊做足侪翻译的，啊内底阮即摆出4本啦，
四本咧讲台湾的，包括地动啊，一寡科学的物件，全部拢用台语的。其实这四本有足侪图书馆内底，阮嘛有办足侪活动的，但是会使看到的电视台嘛是足少的，因为阮这出台语的，所以会看的，敢若连台语台嘛还袂办过。对，我爱甲台长讲一下，我嘛看一段。这出就是有全部拢用台语的，全部拢用台语的。这出即摆会当去说一下，这出即摆网络敢快？我即摆我有放伫阮公司的网络顶管，对，无全部啦，伊拢无回收呢，嘿啊，我有放一半啦。后摆哦，我即摆是要找台语台看伊要，因拢。对啊，伊拢免钱的要放啊，系啊，要甲讨钱就无爱放，我头壳足痛。但是嘛有可能会放嘛，无都做好啊，系啊，阮做阮即摆做16集啊，对啊，所以量足济啊，无放拍算，拢全部拢台语，对啊，拢而且内底字母嘛台文啊，对，所以这互囡仔看，我是感觉。而且伊内底讲的啊，其实比如讲伊讲地动的代志，伊迄科学的物件，拢讲甲足正确，因为种老师来到处理。对，大文山教授，对，所以内底讲科学的物件，其实拢科普的拢讲甲足好的，但是就无啥物，对吧？都电视台嘛无爱放啊，对吧？对，所以阮即摆搁爱甲台语台参详一下，对，所以这是放假的部分啦。过来我要来甲大家讨论，就是另外一件，就是其实这少年的搁较会使学台语，就是音乐，音乐的部分最近嘛讨论足济，因为咱的金曲奖得奖的出代志，这大家应该嘛知哦，有听过，听过这个代志。但是伊得台语的奖，但是伊去你台顶拢讲华语，安尼到底是好啊歹，对啊毋对？我嘛毋知，因为我后来就想，因为我听到的时候感觉安尼无好。但我就想讲，阮查某囝啊，以后啊写台语歌，我会感觉足欢喜的。但是上台可能台语无好，毋敢讲台语，安尼是好啊歹？其实这我嘛我真正嘛毋知要安怎讲。所以这讨论，其实网络你去找吼，有足侪人咧讨论即件代志。这边是咧甲骂，迄边是咧甲学落的。所以到底？这件代志是好啊歹，对于一个少年的这个做音乐的查某囡仔来讲，伊要写台语歌，写台语歌，我这礼拜去顶礼拜啦去高雄音乐季，拄好郑怡农伊嘛有唱，较早拢唱华语的啊。我想讲，郑文堂的查某囝拢唱华语的，无啦歹势。但是伊即届伊就头前3条拢唱台语，下骹拢哇听甲足欢喜的，下骹满拢是人，全部拢是人。所以意思是啥？意思就是即摆的少年的，较早介意郑怡农的遮个少年囡仔，因为伊出台语歌，所以伊开始听台语的音乐。嘛听足侪台语歌，
啊，所以这伊伫咧台顶讲华语，安尼是好啊歹啊是，这我嘛毋知要安怎，所以我网络找足侪资料，真正无欢喜的足侪人，非常的侪。啊，感谢伊的嘛足侪落长规堆，对。我嘛毋知是要甲感谢，但是我袂使感谢，因为同道的，对，所以我的想法是有人啊爱，搁较侪人写台语歌对台湾台语的发展都搁较好，我的想法是安尼，而且少年写的台语歌甲咱较早听真正拢无共，对，真正拢无共。伊用的歌词啊，是这音乐，对啊，这台语歌的前奏，对，对，其实甲咱听惯势迄种的，其实拢无啥共，但少年就爱听这啊，阮查囝嘛就爱听，伊听，伊就加减会晓讲，会晓唱，对。咱听一撮仔就好，听一撮仔就好。我今这条出来都这容易进前华语的啊，伊 YouTube 的点阅啊，差不多有150万以上，其实足侪。台语的就较少啦，可能是歌较新啦，因为今年才出的，但是这条有26万。其实26万伫咧 YouTube 的面顶，其实算袂少。对，这是对。这就用心的啦，对。对，伊拢有处理啦，其实歌词嘛写得袂歹，其实嘛写得袂歹。像这种就是听起来较新啦，有一寡台语歌是较正统的迄种的，伫咧 YouTube 点阅就可能2-3万，足少的。对，所以你讲这到底好啊歹，其实我嘛毋知要安怎讲，但是囡仔爱听，囡仔爱听，对。恁感觉有好听？好啦，这是看啦。好，所以即马台语的，即马唱台语的，我毋知恁有捌无？叫阿两，对，即马唱台语的，这唱台语的，这是即马台语歌伫咧 YouTube 面顶啊。你去找啊，点阅上悬的，恁有偌济？有一条歌，伫 YouTube 面顶点阅上悬的，另外一条，无要紧，歌名无要紧，我是讲点阅有几人听过，互恁用，有上亿。上亿哦，这条咧就是按到中国。对。中国遐嘛。无啊，拢跳无，这条唱到中国搁翻唱，唱到足欢喜的，叫阿两足厉害。唱台语大怪，我互你听。我看无。1.5亿呢，惊死啦！这是台语歌第一名。你要上亿的拢华语的，无都是韩国的。无啦，伊对啦，伊对，所以这条是唱甲掠袂掉，唱甲掠袂掉。
嘛共款听差不多30秒，嘿，敢有听过？应该拢有听过吧？嘿，应该拢有听过。但是当初这条歌出来的时阵，其实嘛，足侪人咧讨论讲，伊的歌词写甲毋是台语的写法，对。啊，所以这到底是少年的安尼写较好，还是用正确的台语的写法较好？其实我嘛无答，我嘛毋知影怎较好。但是我看到伊1.5亿迄个数字，我就惊死。我就感觉讲，有逐条拢有遮侪人听台语的歌，啊，咱台语都毋惊，无人会晓讲啊，嘿。啊，这条阮3个查某囝拢会晓唱，对。其实这个迄个角头同款较兄弟对。这较歪一点。但是伊后来一寡歌词其实嘛，甲头迄种嘛无相像啊，对。啊，但是少年就感觉讲这袂歹听，对啊，这袂歹听，啊，当初是这 MV 嘛拍甲足好诶，伊个故事拍甲足好诶，所以后来这个导演去拍电影，啊电影拍一支就笑，啊共款就破亿，导演嘛最厉害，这导演嘛最厉害。啊，内底这男主角伊已经过往去啊，但是伊台语非常的好，对，但是伊是外省啊，伊是安尼讲嘛，我是。我快的故事，伊讲是沙丁波大。对，啊，但是伊台语非常的好，这条龙柱回头，啊，所以台湾即马有足侪做音乐的，其实拢开始写台语歌，其实嘛无足侪啦，因为我去高雄的音乐季啊，差不多60个乐团，可能看有10个无唱台语，看有10个，其实嘛无够侪。所以也有搁较侪人来唱台语歌，其实对台语的发展一定是较好，好，所以我搁介绍另外一个，嘛是阮查某囝最爱，对，老师你专业，美秀集团大家有听过无？这嘛是因为因是家己遐出来的乐团，所以因台语，伊嘛毋是全部都用台语啦，伊上唱迄条其实是华语的，但是因台语歌其实是嘛是唱甲足好的，伊唱的拢较趣味，拢较新鲜，所以囡仔有感觉讲，因的歌较无共，所以嘛会学因的歌词，这条歌我。特别紧出来，就是伊是咧讲袂晓讲台语，明明我是台湾人，哪会袂晓讲台语？对，这条我有听过，毋捌听过，会使听看卖，足趣味的。
我就卖放料啊，因为足长诶。好，所以咱今日看足侪台湾流行文化诶，用台语诶使用，其实慢慢愈来愈，其实有进步。我是感觉有进步，因为老师就拍拼，迄杀台语这个代志。所以看台湾即几档嘛，想讲阮想要做诶，就是台湾诶戏剧，台湾诶电影，甚至是台湾诶漫画，阮就是要讲台湾100档诶故事。为什么是台湾100档？因为台湾这100档内底诶故事是较无人要讲，因为这100档就是会拄着国民党来到台湾。处理足侪代志，因为会拄着228，会拄着白色恐怖，会拄着足侪较早袂使讲，毋敢讲诶代志。所以因为无人要拍，毋敢讲，所以看台湾就跳来咱家己拍，但是我发现即几档开始愈来愈侪开始讲遮个故事，较早无爱讲诶，嘛开始要讲，所以这是一件足好诶代志，其实是足好诶代志。但是较硬斗诶，阮摕来讲，较简单诶，互别人讲好。啥物是较硬斗诶？阮即马有足侪戏剧甲电影开始要处理看台湾要处理。这大家应该有听着吼，因为阮这是要拍做10集诶戏剧。10集的戏剧，这是要讲一个台湾最重要的画家的故事，陈林甫的故事，对，画家的故事，而且阮讲的角度是，阮要讲一个爱情的故事，因为伊甲因牵手其实是初恋，因自细汉就熟识但是足不幸的，因为228迄时阵，伊伫咧，其实是足少年的时阵，伊就去国民党庆杀，所以后来因某就甲伊遮济画图藏起来，藏60-70档，因为伊保护遮个图，所以到即马咱阁有法度看到这。你看有前几页。对，阮公司嘛有。对，所以，但是因为伊个故事足复杂的，因为伊细汉伫咧台湾出世以后，伊后来阁有去日本读册，去东京读册，后来阁去上海，阁转来台湾，所以伊个故事其实要讲足长的，所以足歹拍，所以我即摆。要处理剧本的部分，对。阮是希望明年差不多9月、10月会使开机，对，会使开始拍，对。即摆佫欠钱，所以阮即摆佫咧欠，对，头家佫咧欠钱。但是阮是感觉讲，这个陈林甫画家的故事，其实是对台湾足重要，非常的重要。但是台湾其实足少人知影伊个故事，伊即马伊个100图，佫是台湾即马卖出上贵的介绍，对，即马画家上贵的介绍，就是，对，我会记敢若2亿台票，对。敢是迄张大千的上贵？无，伊摆后壁。对，台湾人的上贵，2亿外，对，所以但是其实我问足侪少年囡仔，因拢毋捌，嘛毋知伊是啥，但是因知影张大千的，有听过张大千，我是感觉哪会发生这个代志，我咧想无，这是阮即马咧筹备的一出戏，另外一出。就是2018年老师套3工的，阮嘛继续咧处理，这出是台湾
有一个叫 CCC 啦，就是咧出放假的，嘿，啊，因为这个放假其实伊是写1930年的台北，而且伊是足特别的，因为伊有迄个年代，伊阁有一寡妖魔鬼怪，伊阁讲爱情的故事，所以是非常好看的一个漫画，所以阮即马甲改编，即马一切顺利，可能共款明年有机会要拍，所以会过来甲你合作，对，所以明年看台湾的足无用的，无用找钱，无用拍片，对，这是另外一出。我甲我讲，看台湾拢处理较硬斗的，较硬斗就是大家拢毋敢讲的故事。我无早，我无早，歹势，因为我对，因为后壁会搁较水，对，后壁会搁较水。看台湾即摆搁咧处理另外一支电影哦，一支，因为看台湾拢拍，大家较毋敢拍的。即支为虾米大家较毋敢拍咧？因为其实即摆咧处理白色恐怖啊，还是2、8，其实大家较敢讲，但是你若要处理台湾独立即件代志，大家共款是较毋敢讲，对，所以。这是1970年发生的代志，但是这个艺术，大家拢毋捌，大家拢毋捌。我感觉这真正是，这是咱即块土地发生的代志，而且是足有意义的代志，哪会大家拢毋捌？而且这个代志足特别的，就是伊迄5个人有3个是海军陆战队的，迄汉草拢足好诶，所以阮就甲改变做是动作类型片，阮想讲是爱互少年囡仔入来看电影，因为入来看电影，互票房较好诶，所以互因会使真正熟悉咱诶故事，所以即支阮就会甲改做是，因为去掠因诶拢是空降特战，都是陆军诶。当初要发动太原起义的，其实迄拢海军陆战队的，对，所以就变讲两个，对，两个特种部队咧相战的对啊。所以阮是想要用这种方式来，互爱看电影的少年人入去电影院，因看了可能就会咧网络面顶找资料，我看台湾即摆就是用。各种方法要互台湾的故事，互少年囡仔熟悉甲知影，而且佫看会使探到国外去。因为像《龙门高手》即摆就到全世界，搁咧搬，到一万都咧搬。明年日本2、8要搬，所以看台湾就会拍搁较侪只好看的即个故事。除了甲政治有关系，其实看台湾嘛要拍。甲台湾的山，面顶有2只有看到，迄是台湾的乌熊，对。阮要拍的故事，无一定是甲政治有关系啦，就是甲台湾有关系，可能是山，可能是海，这片土地的故事，阮拢想要讲，用这块土地，会使讲的话，甲讲出来，所以阮即马嘛咧筹备即出。甲乌熊有关系的故事，另外一出是因为阮对台湾囡仔会使看的物件足少的，所以阮嘛感觉讲足真正足拍算的，所以阮有一出戏是信佳慧老师，大家毋知熟悉无？伊较早有写一个绘本，就是叫做《希望小提琴》，阮甲改编变成，因为伊迄绘本其实是画甲足比较写实啦，较无法度做梦感，所以阮就甲故事嘛改，内容嘛改甲互囡仔较介意，互少年囡仔较介意，
所以阮可能过来嘛是会做接触，用无共款的方式来甲遮个故事传出去，啊，即摆嘛是咧做美术的即个期间，就做足侪美术的即个物件，好，这是这几出就是拓台湾即摆这几档咧做，其实足无用，因为做一出就爱处理足侪代志，真正足侪代志，所以我今日甲大家分享的就是，其实台湾即摆使用台语咧创作一寡流行文化的物件，其实是慢慢愈来愈侪，但是无够侪，真正无够侪。啊，阮的想法就是，应该是爱搁较侪遮的较好的电影、较好的戏剧、较好的音乐。啊，你只要你肯写、肯做、肯搬，啊，慢慢咱使用台语的机会就会愈来愈侪，愈来愈侪。啊，我今日的分享就差不多到遮。啊，最后其实我甲我一直讲着我三个查某囝，啊我有这是我三个查某囝，啊因伫咧车顶，其实我拢会放音乐，啊因就会听音乐，啊就会讲一寡543，啊伫咧学音乐唱内底的歌，啊我来最后听一段。这是阮查某囝唱了无好啦，啊，但是伊就是慢慢啊，伊会敢唱，啊敢讲台语。啊，这嘛是美秀的歌。胜瑞头，啊，其实讲了无好啦，但是慢慢啊，因就，其实后来我是感觉讲因啊要唱要讲，啊对我来讲就是最好的代志。讲了好啊歹，就是慢慢啊学，慢慢啊学。因为因即马较早咧唱迄个是13岁，对，所以我是看伊啊袂讲讨厌即个台语歌，也是看台语的戏剧，啊慢慢伊的台语可能会愈来愈好。我今日的分享就到遮，感谢大家，感谢。其实讲听即个张德燕的分享吼，我需要补充一下，就是因为主要伊放的遮的一寡作品吼，甲咱李工科台语文化基金会基金有关系，有袂少出啦。除了讲直接翕册啦，也是讲迄个百匣百话帖以外，迄个怎讲的歌味啦吼，甲迄个台北有一个好礼物吼，迄拢是。算做讲，咱有参与伫内底台语的即个指导，毋过迄个啥较铁底，其实亲像到迄出台北有一个好礼物，迄当初是迄个王希伦先生，就是咧做编音乐的迄个吼，伊是算做讲带伊遐的所有的要播舞台剧的编剧甲演员，拢带来咱基金会。迄当阵咱还袂播出，伫咧迄个西门町有无？伊是30-40个。遐演员拢带来咱基金会上课。台湾就是有一段过程是，其实是拢空的，毋管咱的历史还是咱的语言，其实拢空的。所以咱即摆就是要拼性命咧补，要补就足硬啊，因为空伤久啊，浪伤久啊，所以咱要补即个空就爱较拼死。所以即摆即几档。我是感觉这8档行落来，其实咱已经有向前踏一步啦。所以后来就是袂使停落来，咱继续有搁较侪即
不管是电影还是音乐还是戏剧，继续做继续播，安尼咱的台语其实都基本上都更较好的机会啦。我是感觉非常正面看待。